个小蟹爪在动啊！高兴！走上多去！吓死我了！可惜了，可惜了！开工，日常开工，6月黄。我操，好大！2个不是跑了一个，跑了一个，哎，当心！哎呀！我天！我天！差点跑了！我从表面拍下来。啊！我长这么大没见过这么嚣张的。哎，今天你就见到了。哎呦我的妈！你这给我双击哦！慢慢来，我的心不老了，你放下，你放掉，你放心。哇，这个螺丝青，绝对是螺丝青。我靠，绝对是螺丝青，你相不相信？黄的还是大就是两个，有的是细的。来，这个它从这儿来的，就吃上面那个，骨头就吃上面。可以，好货开头。有点宽住了，3斤。好吧，喂，出来了。这一个勾了一个出来了，莫挂我就过来喂，出来了，看到了吗？哇，哎，来了，还可以吧？挺大的。啊，谢谢你们给我建议。这还是可以的啊，绝对可以。我操，你看，那里来水了，哎，摸到头了，我操，后面推过来了，我们扣他一下。要出来，看这个样子，哇，这太猛了，哇，拱开了，快，这个应该接，哇，前面，融了，快点，送拱起来了，哎，看到没有？我知道拱起来了，快点， OK， 哇，很大，看到没有？哇，直接上网，漂亮。上货啦，兄弟们！哇，这根还是好大的哦。
往里面怼，这个你使劲怼就能滚。哈哈哈。哇塞，漂亮！哇，